你写作业写完了吗？写了。你啥时候写了？你什么时候写了？期末啥还没写上？你看你闹不闹？那你俩写完了还干啥呢？60口二等奖，我也有40口而已。这是好习惯。我日前我和你爷那年我们吵着把这都中了年，本来打算带你们3个出去浪浪呢。你看看最近这天气，天天刮大风，温度也下降了，所以这2天你们只能在家里学习了。我们这3个从小的这个学习状态挺好的，自我约束能力也挺好的。自从你上了初中，科目增多了，这个难度也增加了，而且你这住校，咱2个相处时间变短了。这一点是我疏忽了，我向你道歉，对不起儿子。现在你需要一个安静的学习环境，日后你们3个学习的时候，我尽量的不去打扰。其实我也很清楚，学习是非常重要的。我让你们3个干活，就是为了锻炼你们3个的动手能力。其实很多知识不仅在课本上，还在生活当中。其实我还想带你们3个到外面去转一转，长长见识，开开眼界。我不希望你们3个和我一样，我希望你们好好学习，日后去干你们想干的事情，干你们喜欢干的事情，大胆的追求你们的梦想，过你们想要过的生活。这个是5日假的最后一天，虽然我没带你们出去转，但是这个我想带你们出去下馆子吃好吃的。真的好。吃的干干净净的，把心子上换上。你吃了我就吃了。开心了吗？石头点，这个你们要分开的吃啊！这个儿子辛苦了很久很久了，吃你们喜欢吃的，你们最喜欢的吃我这里就点上。来儿子，把他的3口才会吃。哎呦，这得热，留出去慢慢吃。